闪电新闻报道，2017年10月某天的晚8时左右，居住临沂市某小区17楼层的4岁男童被其母亲带着楼下16层邻居家串门，又随16层邻居到15层邻居家，旁观两家洽谈卫生间漏水处理问题。当时15层邻居家在装修房屋，因改造阳台拆除了东卧室落地窗处的玻璃及金属护栏，尚未安装恢复。傍晚时分，室内光线较弱，男童脱离母亲的牵引自由活动，从落地窗处摔落至3楼阳台后被发现死亡，报公安派出所出警调查处理。该事故赔偿纠纷经各方调解，长期未能了结。2020年7月，失去4岁孩子的父母将15楼邻居、楼房开发商及物业服务公司诉至蓝山区法院，请求赔偿56万余元。经调查，居住在15层的邻居是老两口，购买该房作为养老房，经济条件较差。物业公司抗辩其管理范围不涉及业主的个人专用空间，开发商则主张其赠予阳台空间给各业主并无过错。庭后，法官又多次电话调解，最终4方达成协议，15层邻居赔偿12万元，当庭支付10万元，开发商自愿补偿8000元，物业公司自愿补偿1万。当月履行完毕后，各方因再无其他纠纷。人民日报消息，9月14号至20号，全军部队开展首届军营网络安全宣传周活动。东部战区陆军海防某旅某连上等兵陈某某通过 APP 软件私自购买2手手机，多次在训练执行期间使用未经审批的机外机，通过微信、QQ 等聊天工具多次向家人和朋友谈论军事秘密，发送涉军照片，并在手游平台暴露军人身份，造成失泄密问题。警示教育大会现场，全旅官兵共同观看了陈某某违规使用手机问题警示录。依据中国人民解放军纪律条令，经过该旅党委常委会研究决定，给予陈某某降衔处分，提前退出现役。陈某某在全旅军人大会上作出深刻检查，给予其所在连队军政主官行政警告处分，所在班班长调离岗位，并留用察看3个月，警示官兵管好手机，不闯红灯，不越红线。第一财经消息，当前楼市热度不减，地方调控不断，但同时区域之间的分化也十分明显，包括天津、石家庄、济南、郑州等地房价均出现明显下行。由于一手房价格受限价、限售、结构性等因素影响，相比之下，二手房市场更能反映各地房价变化的实际情况。根据国家统计局公布的2020年8月份70个大中城市商品住宅销售价格变动情况，70个城市中有27个城市8月的二手房价格同比下滑。数据显示，8月2线城市中的环京地区的几个重点城市以及山东、河南的几个中心城市下滑明显，房价跌回1年前。其中，天津二手房价格环比上月下跌 0.8%， 同比下跌了 4.5%， 石家庄环比下跌 0.4%， 同比下跌 3%， 济南环比下跌 0.5%， 同比下跌了 2.9%， 郑州环比下跌 0.1%， 同比下跌 4.4%。 此外，太原和青岛虽然二手房环比上涨，但同比也出现下跌。华北之外，西南贵州、四川以及中部两湖的多个城市二手房同比也出现下滑。光明网报道，前段时间家住桐梓县城的小楼就掉进了一个别人事先设置好的陷阱中，要不是民警及时出手，他的损失可就大了。9月16号下午，小楼在家人的陪伴下来到桐梓县公安局刑侦大队，领回了自己被骗的近20万元钱。而事情还要从今年4月份说起。小楼说自己在社交软件上认识了贾明，他是一个自由职业者，接触不久后不时给小楼发来一些自己赚钱的截图。他说自己每个月挣很多钱，只要下载一个叫平安定投的 app， 扫码就可以进行投注。小楼一点点动了心，刚开始试着投了500块钱，一天收入30多块，看着真的能有收益，小楼胆子越来越大。没想到投了12万后就中了700多万。小楼十分的兴奋，于是咨询对方怎样才能把钱提现。平台说要交10%的税，70多万。
小楼信以为真，以为那700多万真的可以取出来。为了凑钱，小楼找到了闺蜜，可当闺蜜看到截图后，却告诉她被骗了。桐梓县公安局刑侦大队民警说，当时小楼报警称的诈骗金额是24万多，她遭遇的就是我们俗称的杀猪盘诈骗。杀猪盘是业界的一种俗称，目前最流行、破坏性最大的一种诈骗手段。实际上，它是指一种打着交友名义，在确定恋爱关系后，再诱惑受害者至博彩网站投资，从而实施敛财的新型情感投资类诈骗。警方提示，网络交友有风险，大家千万要谨慎，提高警惕。天上不会掉馅饼，天下也没有免费的午餐。捂紧钱袋子，增强防骗意识，防止落入他人陷阱，不要让自己成为那头猪。南方前沿报道，据俄罗斯媒体报道，当地时间9月22号，俄罗斯罗米尔社会舆论与市场调查中心和国际社会研究机构 Global NR 进行的一项民意调查结果显示，超过2/3的印度人认为世界经济依赖于中国。如果中国经济形势恶化，将对世界经济造成极大影响。俄罗斯调查机构在巴西、英国、德国、印度、意大利、俄罗斯、美国、泰国和韩国对世界经济对于中国的依赖度进行了调查，超过7000人受访。据报道，最认同世界经济部分或完全依赖中国的受访者来自印度、韩国和泰国和巴西，最不认同的是英国、德国和美国。此前，英国经济学家高盛前资产管理主席吉姆·奥尼尔表示，中国正从新冠肺炎大流行引发的经济危机中复苏，并将继续成为全球 GDP 最重要的边际驱动力。同时，奥尼尔表示，印度等国在复苏道路上相当落后，其的经济下滑将对全球经济增长产生显著的负面影响。奥尼尔指出，对印度来说，该国应真正接受生产力改革，使其人口结构产生非常强劲的国内生产总值增长。南方 Plus 消息，2020年5月21号晚9点，饶平县饶阳派出所通知杨硕的父母，杨硕在饶阳镇长城宾馆内一氧化碳中毒身亡。根据警方的初步调查，杨硕在5月20号晚上用胶带封住了宾馆房间的门窗，随后点燃了超市里买来的木炭炉子。遗物中还有一封写给女友苏信的遗书，上面写着“终我一生，引你走向正确的道路”。家属看了杨硕生前的微信聊天记录后认为，至少有2个人与杨硕的转变存在联系，一个是女友苏信，一个是情感咨询师娃娃。家属认为，苏信在与杨硕的交往过程中存在精神控制和金钱诈骗的嫌疑，最终导致杨硕精神崩溃自杀身亡。而娃娃在无资质的情况下为杨硕推荐抗抑郁处方药。家属们称，我们认为杨硕被苏信 PUA 了。基于这2点，杨硕的家属向饶阳派出所报警。记者致电负责该案件的民警，对方表示无法透露具体案情。记者查看杨硕和苏信的微信聊天记录，只能追溯到今年2月28号。从现有的内容来看，2人最后的几个月并没有情侣间的暧昧，更像是一段用微信转账强行维系的爱情。在2人的关系中，每天给苏信转账666元成了杨硕必须信守的承诺。如果杨硕没有按时完成指标，就会受到不理睬的惩罚。求求你赶紧点了转账吧，我受不了。杨硕曾经祈求过苏信尽快收钱。据家属查询到的账单，2018年至今，杨硕共向苏信转账超过20万元，不包括礼物花销。而杨硕也不是第一次寻死。究竟杨硕是否遭遇了一场 PUA？ 长期从事 PUA 研究工作的社工孔维维向记者表示，比起男性 PUA 者以猎色为目的，女性 PUA 多以谋财为主。每日经济新闻消息，据裁判文书网今日公布的一则判决书显示，安徽潜山市农商行黄柏支行原职员黄某平于2017年11月至2018年9月期间，利用担任该行信贷会计的职务之便，冒用自己父亲名字黄某山的名义，以及用其本人的名义73次以自贷自批的方式共计贷款730万元，所贷款项用于其赌博挥霍。证人刘某是黄某平曾经的女朋友。刘某称，在他们相处的不到1个月时间内，黄某平每次在网上赌博赢钱以后都转钱给他，他利用攒下的这些钱已经变卖之前的车，
买了一辆林肯汽车，共花了26万8千元。正常来讲，一个人在银行不可能贷70笔出来。黄某平以其父亲的名义贷款，主要是其自己获得了黄百支行其他客户经理的账号密码，然后加上信贷会计和贷审组2个账号，密码本身就归黄某平自己使用，所以他自己使用这4个账号，在系统上私自操作，完成了这70笔贷款的操作流程。安徽省潜山市人民法院判决被告人黄某平犯职务侵占罪，判处有期徒刑8年，扣押未移送的林肯汽车一部，由扣押机关依法处理，继续追缴被告人黄某平违法所得703万0876元，发还受害单位。潇湘晨报报道，今年3月30日早上6时许，当康某的妻子田某外出上厕所回到家时，看到丈夫正在打电话，我就问他干啥呢？田某没想到丈夫的回答是：我打电话自首呢，我把咱闺女杀了。等田某急匆匆赶到屋里，就看到女儿躺在炕上，浑身都是血。康某为什么要杀女？前几年康某一家人因为生病做手术时，恰好赶上康某女儿患肠梗阻。2019年田某又因为生病做手术，家里花了不少钱，经济压力大。我女儿的肠梗阻手术做完之后，一直也没好利索，得吃药调理，否则一有着急上火的事就排便困难。田某称，被心理压力压得喘不过气的康某产生了杀害女儿使全家解脱之念。3月30日6时许，康某趁妻子上厕所之机，拿着水果刀来到了女儿的房间，在屋里屋外徘徊了4、5趟，终于我下定决心。康某称，当时隔着被子，他不知道扎的具体位置，结果女儿醒了，他告诉女儿，爸对不起你呀，活得太压抑了。在说话的过程中，女儿开始挣扎，他朝女儿胸腹部、背部等处扎了数刀，女儿经抢救无效死亡。法院一审以康某犯故意杀人罪，判处无期徒刑。扬子晚报报道，江苏连云港市海州区浦南镇一对年轻夫妻为了钱财，老公竟然同意妻子冒充单身与其他男子谈恋爱。案发后，警方快速介入，及时侦破了这起夫妻冒充兄妹合伙诈骗单身男子的奇葩案件，成功帮助受害男追回了10余万元损失。2018年10月，江苏连云港单身男子董京通过某短视频平台认识了王可，后2人互加微信，2人聊得来，便约定见面。2019年5月，2人第一次见面，但王可是和哥哥王军一起来的。之后2人每隔10几天就见一次面，而王可每次都带着哥哥。几次下来，董京获得了大舅子的认可，王军就不再参与2人的约会。今年7月，感觉结婚条件成熟的董京遂向王可提出了暧昧之事，没想到王可一口回绝了他的要求，2人关系因此闹僵，董京愤而提出分手，并称要报警处理。于是王军以哥哥身份充当和事佬，主动劝和，并趁机将董京手机里的微信聊天内容删掉，微信号也注销了，手机绑定的银行卡也被解绑了。董京越想越不对劲，于是报了警。接警后，浦南派出所民警通过董京提供的王可号码进行研判，很快就发现了王可的真实姓名杨娇娇。9月2号，警方在其家中当场控制了杨娇娇。此时，自知难逃法网的杨娇娇没有抗拒，对其犯罪行为当场供认不讳。然而，让民警十分意外的是，哥哥王军竟然是杨娇娇的老公柏东，而且2人还有一个9岁的孩子，被他们一家3口作为日常开销花掉了。对此，知情的柏东同样供认不讳。因涉嫌诈骗，该夫妻2人随后被海州警方采取了刑事强制措施。目前，赃款已全部追回。9月16号，警方依法对他们提请了逮捕。央视新闻报道，近期美国政府以保护数据安全为由，接二连三地推出针对中国企业的禁令。以国务卿蓬佩奥为代表的一些美国政客还发起所谓的清洁网络计划，企图从运营商、应用商店、应用程序、云存储和电缆通讯等5个方面排挤中国互联网企业、产品及服务，并在没有证据的情况下声称中国企业对美国国家安全和公民隐私构成重大威胁。事实上，美国政府自身在网络安全操守方面劣迹斑斑。
曾发生了诸如维基解密、棱镜门等网络安全事件，引发全球哗然。美方不仅大规模监视美国公民的数据和隐私，引发国内大规模抗议，还窃听德国、法国、巴西等至少35个国家领导人的通讯信息，遭到外国政府的强烈谴责和声讨。在美国监听全球的计划中，中国是美国在东亚的监控重点。据前美国中央情报局雇员爱德华·斯诺登的披露，美国自2009年以来一直在侵入中国的电脑，发起恶意攻击，并窃取行业机密和政府情报。棱镜计划、怒角计划、强奸计划、上游计划，美国名目众多的窃密监听行动一次又一次地证明，美国正是全球最大的网络攻击者，是名副其实的黑客帝国、窃听帝国、间谍帝国。广东公共 DV 现场报道，9月22号下午，在四川省南充市公安局顺庆区分局户政业务中心，小一领取了他人生的第一张身份证。说起小一20几年的人生，其实是不幸的。1996年7月出生的小一一直没有上户口，而几年前自己去找父亲上户，却被父亲告知要2万元，最后涨到6.6万元。谈及父亲黄某所要钱财的原因，小一说父亲认为自己不是他亲生的。2016年，小一与姐姐在四川当地一家司法鉴定所做了亲缘鉴定，而据这份鉴定意见显示，不排除姐姐黄某某与妹妹黄某某来自同一父亲。在得知小一实际情况后，当地公安也一直配合进行相关工作。9月18号，警方对小一进行采集血样送检，通过多方努力，警察同志对小一身份进行核实，最后帮小一上了户口，户籍地址就是小一目前的生活居住地，属于集体户口。过去20多年，小一一直饱受没身份证的困扰，不能坐火车，借朋友身份证找工作，无法单独租房。小一说，这张身份证已经等了20多年了。接下来，他会先去办理自己的银行卡、电话卡等，然后去陕西安康看望外婆。对于父亲，他内心有些复杂，现在就希望妈妈能早点回来。看看新闻消息，近日有车主收到了高速 ETC 发送提醒高速通行证异常的短信。事实上，这些短信都是一些不法分子假借 ETC 的名义实施诈骗的手段。日前，市公安局江东派出所就跨省抓获了2名以 ETC 短信诈骗的不法分子。8月下旬的一天，市民陈女士来到江东派出所报警，称自己收到一条高速中心的短信。短信显示自己的高速通行证出现异常，需要登录进行验证。她当时按照网站提醒填写之后，收到了一个验证码，没多久就收到了银行卡被扣款2万块的短信。陈女士立即赶到银行，发现自己的银行卡分4次被盗刷2万元，这才匆匆赶来报警。据了解，赵某、何某已作案多次，非法获利7万余元。目前2人因涉嫌诈骗罪被义乌市公安局采取刑事强制措施，案件正在进一步审查中。民警提醒，在办理 ETC 业务时，应选择正规渠道进行办理，如收到陌生链接，请勿点击，以免上当受骗。潇湘晨报报道，近日，浙江省瑞安市人民法院收到一纸诉状，原告老李夫妇是被告杨某的公婆，被告小李的爷爷奶奶。原本一家人生活平淡安稳，却因老李的儿子李某装天井玻璃时不慎坠落地面，当场死亡，使得原告老李夫妇痛苦难当。被告杨某、小李骤失家庭支柱，亦是痛苦万分。李某去世，获得所属村社赔偿款145万元。李某生前还留有1套房产、2辆汽车，因财产继承问题，原被告双方产生激烈冲突，最终走上法庭。被告杨某辩称自己是家庭主妇，儿子小李刚读大学，2人都没有其他经济来源，小李的学费、生活费、偿还李某生前的欠款等，不同意原告提出的各半分割的意见。承办法官黄如开始认真梳理案情，积极与双方代理人联系沟通，还动员所属村社人民调解委员会介入参与调解。调解中，双方在对遗产内容进行逐项梳理的基础上进行分割。双方当事人一致同意，李某名下房产由小李继承，但由2原告居住至去世，2辆汽车由被告杨某继承。双方还对赔偿款进行了分割。
调解过程中，被告小李因自己曾出言不逊，当庭向两原告赔礼道歉。杨某和小李还表示会一直孝敬老人，让两位老人安享晚年。此时，他们不再是原告与被告，而是共度难关的家人。